没想到我捡个纸，干个快递也能发展。客户俩龙阳说不要就不要了，这一次真让我捡个超级大漏。我看你这2块龙阳啊比较常见，这能有啥大漏可捡嘞？送快递养家糊可以，但是发大财太难了。我先看你俩姻缘。哎，你先不要提前下结论呢。我这2个龙阳啊，状态好着呢，而且啊是入的盒，给的分也挺高，绝对是世间少有。世间少有的2块姻缘，那我得仔细帮你瞅瞅了。2块北洋江南嘉诚入的都是公玻璃盒子，给的都是 AU 50分，评分没啥问题，状态确实符合50分的标准。我看你这俩龙阳很一般啊，第一个没什么板，第二个也不是什么未流通的最高分，这价值方面来说，荷兰世间少有啊。你也别忽悠我大概价值什么的我也都查清楚了。咋说？这2块啊，多了咱也不说，轻轻松松200万应该还是有的。200万的话，那相当于一块花到100万了。对，我只能说你查的价格太不标准了，根本就没有什么可参考的价值。所以刚才从你进门说发大财、捡超级大漏，这足以说明你对姻缘不懂。这你干个快递和这俩龙阳，这其中这能有啥关系嘞？关系大了去了我就说我今年左眼睛9指条，我的好运要来到这客户的快递直接无人认领，让我捡个漏。那你通过聊天，我觉得你这思维有问题。你送快递再是无人认领，你也不能据为己有啊。快递盒子上有客户的电话，你可以给客户打电话。毕竟这2块龙阳也不是便宜的东西，像你说的越贵啊，你所担的责任也就越大呀。我一丁点责任也没有。客户买了他不要了，我们协商一下转给我了。一举两得，他开心我也开心。还有这样的操作，不得不说你们俩真有缘分。客户不要了，反被你送快递的给看上了。这应该是你第一次接触姻缘。好在你这2块盒子币啊不假。一般像你第一次接触姻缘的小白啊，有很多都买的那种假盒假币了。你说那种假盒假币的呀，都是大笨蛋。我这个人啊，精明着呢。这2块姻缘啊，我花了2万买的，不可能是假币。其实假盒假币啊，和你花多少钱买没有一丁点关系。没说价值之前，我还以为你真捡漏了。这俩2万买的话，一个花到1万了，恐怕你这本钱都不够。你还想买200万，简直就是天方夜谭。就像我刚才说的那样啊，你这俩龙阳没什么大板，你像北洋龙里边最贵的也就是卷山骑士，而你这个只是小字版，两者外观上看上去差不多，但价值区别巨大。还有就是江南系列的姻缘，你这个是江南嘉诚和那个江南无纪念价值区别也很大。然后就是状态，你看这俩这都是 AU 50分的品相而已，也不是什么未流通的状态，也没有什么 MS 最高分，所以价格方面没有你说的能上100万这么猛。我只能说这俩姻缘啊，价格很一般，状态还都不错。给你保守估计的话，2块7000多块钱的样子吧。不会吧？2块才给我7000？对，我这可是掏2万买回来了，这咋可能刚到手就赔1万多嘞？那只能说你不懂行。刚才你上来就说这俩能卖200万，所以说你从刚开始对标查询的价格，它就是错误了。你想想，你只是一个快递员，俗话说得好，隔行如隔山。第一次接触姻缘，你就想发大财，这只能说你想的太简单了。我看明白了，这就是典型的报忧不报喜。没有。既然你说这2块值7000多，那为什么网上专家报200万？人家图的啥呢？网上专家给你报高价，图的就是先让你有发大财的想法，然后呢，带着姻缘信以为真的去找他们。到地方之后，他们再趁机赚你一些其他费用。你即使带姻缘去找他们，200万他们也给你卖不了这俩姻缘，因为你这俩姻缘太常见了，价格透明度很高。如果你能给别人换回来那2万啊，尽量还是要减少你的这个损失嘞。我减少啥损失少200万我还不卖给你嘞。好吧，算了，我还是卖给我的专家去吧。好。俺老公愣头青，他去收破烂去了，一下子多给你2000多块钱。你看收回来的这一堆金黄的东西，这难道是黄金吗？看颜色确实像黄金，一般收破烂不会收到黄金啊。多给你2000块钱，啥时候给我挣过来？我先看看。我觉得他就是个傻子回家告诉我这是黄金，我一看气都不打一处来，直接让他在家跪搓一把。耶，你还真别说，你这俩金疙瘩重量这还不轻嘞，这脱手里边我感觉得有半斤重啊。看样子这应该是个人这熔炼出来了，这上面你看既没有擦丝也没有老气儿，应该是采熔不久。
因为我们平时主要的业务啊是回收过去的金银锭、银元之类的。你这俩我看着不老，这么重，这绝对是黄金。赶紧让恁老公啊别跪戳一板了。不用打电话了，我出来了。哦，他应该不会跪了。哦，你这鉴定黄金就看一眼，这鉴定结果不准确吧？其实是不是黄金啊，非常好辨别，尤其是过去的黄金，它这个比重在这放上来，主要参考的依据啊是上面的字口啥的。而你这个你看这个头不大，你看厚度也不厚，重量又这么重，它这100%是黄金无疑。你别说多给2000了，你就是多给2万，这换俩金疙瘩这也值啊。你别2万了，它就是黄金，它也值不了2万嘛。黄金现在不是一斤才几千块钱吗？我的妈呀！听你说话，你这把天都聊死了。这黄金哪有按斤算的？你像美国那么有钱，人家交易量那么大，黄金人家可是按盎司来计算的，1盎司是28.35克，咱们这黄金是按克来算的。现在1克大盘金价也就500多吧。不好意思，我收破烂收习惯了，啥东西都是按斤算的。这收破手机咋会有黄金呢？这收破手机有黄金也太正常了。你可知道那旧手机主板里边啊，它上面都有微量的黄金，用什么药水可以把它们给提纯下来。这2个的毫不夸张的说，估计没有几千个手机也提不出来这么多。具体多少个手机，那我也不想知道。我现在想知道的就是这2个疙瘩能值多少钱。具体值多少，你回去可以用你们的秤一下，你或者就是到那个金店啊，用他们的电子秤称一下标准重量。因为我们个人家里边的秤不太标准，称黄金有点太邋遢。你看当天的大盘金价，你用计算机算一下，因为我们经常玩黄金，可以从它这个底部封膜你可以看一下，这看出来它这个黄金含量大概在99%以上。无论是过去的黄金还是现在的黄金，它这个提纯技术啊都已经达到那个炉火纯青了。我个人给你估的话，这2个的半斤估计按现在的金价来算，这没有过10来万还真下不来。10来万？对。那我这一下子发大财了。那可以。明天啊，可以让我老公好好歇2天了。我给他做一些好吃的补。那按理说收破烂赚大钱是应该好好的犒劳一下恁老公，但是咱说句不好听的呀，恁老公这是属于挣了一些不义之财。你想想人家用这么大疙瘩的金疙瘩，这得攒多长时间嘛？这个何况收那种旧手机也挣不了几个钱。那照你这样说的话，我还得给他送回去了。没有，你这管的也太宽了吧！我还想用它加工金属镯嘞。我这只是一个简单的参考，当然你也可以采纳，不采纳。你毕竟这个别人也是当破烂卖给恁，怎么处理你自己看着办。反正捡一次漏也不容易，我真没想到你这一下子能捡这么大的漏，2个金疙瘩确实挺喜欢人的。这个咋处理你自己看着办吧。给。真假是没啥问题啊！那你肯定了，我肯定自己留住啊！好。我同学送给我一块破银元，他说让我帮他写暑假作业。听说这是古董，你看值不值100？听说是古董，张口就问值不值100。看来你这是对银元不懂啊！这个飞龙并不是说破，壁面黑色的是它的包浆。你这年龄不大就知道挣外快了。其实我也不想帮他写作业，谁让我们是好朋友呢？电影里经常说好兄弟就是有难同当。电影里说的是兄弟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他这给你一块原相飞龙银元，这你们好兄弟的性子就变了。送你一块什么不好，偏偏送你一块军阀币。小朋友，我可告诉你，这原相飞龙它可不是普通的银元啊。这有啥不普通的呀？这种银元他家里多少事，上一次我还欠他急用钱，拿家里的银元送给别人了。那你这个同学可是真不懂事儿。我看你们年龄差不多，也都10来岁了，家里的银元再多也都是爸爸妈妈辛苦攒下来的，决定权在大人手里。像你们这个年龄啊，绝不能轻易的随便拿出来送人，还有你绝不能轻易的接受别人的赠与。我感觉也没什么吧，我替他写作业我也很辛苦的，他给我一块破银元，作为劳动报酬很正常。你这话说的就大错特错了，替别人写暑假作业可不算什么劳动。你想想，你帮他写了之后，他就相当于没啥事了。同样是学习，那就相当于吃饭，
你天天把他的饭吃了，那时间长了他会饿坏的。写作业和吃饭一样，必须得自己写。没关系的，这银元他家里多少次，也不是拿他爸爸妈妈的，这都是他爷爷摆地摊用的，反正不贵。无论拿的谁的银元，无论值多少钱，反正你同学的做法不对，你的做法也不够朋友。朋友之间啊，应该是相互鼓励，尤其是你们年龄大小差不多的，不应该处处以钱为中心。尤其是你们对这些银元不懂，对吧？更不能轻易的拿出来变现。我不懂没关系啊，我今天不是找你懂的人吗？反正就是一块破银元，你看值多少吧？一块破银元，你这口气可不小啊！这个是军阀币原样飞龙，平时别说你没见过，恐怕你家里人都没有见过。你就是现在一个月收入1万多的人，买这种原样飞龙也得攒个几十年的钱。飞龙是军阀币里面的名誉品，当时袁世凯称帝之后发行的纪念币，数量极其有限，只有达官贵族才能有幸得到一块，就一般的都得几十万一块了。而你这个更厉害，我刚才仔细看了一下，你看你这个还带签字，这个是签字版的飞龙，这种飞龙就属于正儿八经的样币级别了。据可知的数量啊，不是2个就是3个，这数量是相当的稀少。只可惜啊，我看你这个币面状态不咋地啊，这压力说实话一眼假，尤其是它的边饰，我这怎么看怎么不舒服。材质啊，好在是银的，大概市场价也就200块钱吧。只能卖200，这钱也确实不少了。听你刚才说的那么少，我还以为能多卖个几百呢。200就200吧。你对这种大真级别的军阀币不懂很正常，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像你拿来的这块原样飞龙签字版啊，如果是真的，就以你这个品相的话，少说价钱也得在几百万，因为这种签字版的飞龙实在是太少了。几百万，我的妈耶！几百万那可是后边6个零了，这钱一下子能堆一屋子，这下子我是发财了。那你要靠卖这个银元还真发不了财。刚才你说的你同学他爷爷是摆地摊的，就冲他这个职业，就你这个银元也不可能是真的。好在也不是真的，但是200块钱对于你这个年龄来说也算是大钱了。作业呢你也别替他写了，银元呢还给他还回去，告诉他以后不要再拿家里的东西了。那就行吧，我回去给他商量商量啊。俺婆婆对我真好啊！我这才进门第1天，她就直接送给我一块稀世珍宝的银元。这一下子我可发大财了。我看你这一块啊，好像是一块8年冤大头，而且还是一块罐装带女秀，状态好的话绝对不便宜。我先看看，肯定不便宜啊！我听别人说，我这一块很难遇，好像是说存世量的话，几十万块里面才有这一块这样的。道听途说不可信啊！8年冤大头比较常见，哪有几十万里边才有一块这么邪乎啊？冤大头啊，总共发行了3、8、9、10 4个年份，4个年份里边啊，8年来发行存世量最少而已，存世量很巨大，只不过是你这个状态好一些。你看原汁原味的罐装剥绣，笔面深大清晰可见，味道不错。你说发财，你感觉这一块能值多少钱？值多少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因为买卖的心思不同。那是，我想用它换一栋别墅，应该不成啥问题。哎呀，我没听错吧？你这买卖心思不同，你也不能想往用银元换别墅啊。就以咱们这里为例吧，一套普通的别墅怎么着也得100多万嘛。你像那新区新建的别墅，怎么着也得200、300万了。你想啥呢？啊，咱们这里的别墅我是看不上呀。最少也得挂着1线城市的别墅吧。不然就对不起这块银元啊！咱俩我觉得根本就不在一个频道上，你这越说越离谱了。1线城市的别墅我就不知道价格了，反正是不便宜。但是你这想法，你这是听谁说的呀？跟你说实话吧，这是我朋友的朋友帮我雇的。他的店就在上海外滩那里，做古董生意已经10几年的经验了。那确实，上海外滩开店，生意做小了也挣不到啥钱。但是可以肯定一点的是，人家有门路。今天啊，你把这个8年拿过来了，我总感觉啊，这里边有蹊跷。这能有啥蹊跷呢？他打电话说没说值多少钱，就告诉我能在上海买别墅。我怕卖亏了，所以找你想估估价。你这个，我觉得他给你报的这个价无人能敌，也幸亏在你这啥都不懂的人身上能忽悠着人。
我跟你说一下这种8年冤大头，它只是发行4个年份中存世量最少的一个年份而已，存世量并非什么几十万分之一，大概的存世量也得有上亿枚之多，大概是10块冤大头里边，其中就有一块8年，量大就注定它根本不会太贵。这是往大了说，往细讲来说，你这个状态确实是不错。你看原汁原味的灌装保修，这种包浆啊，是我们行内人所说的一眼开门。你包括壁面的字口，这都是全身打，而且你这个夹克面还带底光。细看板别的话啊，你这个8年并没有什么大板，换一套别墅那都是讨你开心的。我个人给你保守估价的话，就你这个8年，现在的市场价也就4、5千块钱左右吧。你别给人瞎忽悠了，4、5千万差不多吧。哦，我郑重的告诉你，我朋友的朋友已经帮我订好机票了。机票了，下星期2就过去。星期几过去不是关键，既然木已成舟，我就给你普及一下估高价的套路。一块普通的银元，几千块能给你估到几千万，目的就是博取你的信任。当你带着银元飞过去啊，他们会趁机收取你的各种费用。我建议你啊，还是先把那个机票退掉。一张机票也没有值几个钱儿。再说我也是第一次去上海，到地方就当去旅游一次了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儿，关于在这放着嘞，他们不会忽悠我。忽不忽悠你再说啊，反正你到地方旅游也无所谓了。但是你记住一句话，他们只要收取你的费用，小到几百几千，大到几万几十万，你可要留个心眼了。你这是去卖银元了，可千万别弄成给别人去送钱了就行了，好吧？你别说了，我知道你也不懂，我就不让你看了。好，我这先谢谢你。好，没事。现在听说这个银元涨价了啊，对，你帮我看看这70块银元到底顶多少钱呢？我养不动用钱了现在。70块银元，大爷，银元确实涨价了，但是你拿过来的这是11根银条啊，这跟银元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这咋回事这？所以说我银元这放那放不好放因为我这回来我搬家多，所以说呢，我在其他人的给我提个建议头的，你换成银条那好放，还银子还纯100%都是。没有100%的东西，银条再纯也只能是4个9，银元的含银量是9银1铜，这变成4个9的雪花银，这再不好放也比这强啊！因为银元它之前啊，它是无机文物，越来越少，不可再生，它是古铜属性比较强。你这炼成银子就值不了几块钱了。不对呀！别人跟我说的，你跟银元一样值钱的。他说我过去的银子，这是过去的银都中，这是过去的银子。这个从银元变成银条，谁能给你证明是过去的银元？这就性质就发生改变了。我们只认银元，可不认这些银条。再说雪花银再重也没用啊！现在银子市场上很便宜啊，银子才7块多钱一颗。不对，人家说了，这一个银元管顶几千，甚至有的还顶几个上万。对，你咋说？你要几块钱一颗？这不是开玩笑吗？我不跟你开玩笑，银子就是几块钱一颗。这个龙洋几千上万嘞，确实有可能。你赶上品相好嘞，板好嘞，但龙洋就像那确实几万。我看你这也就4、5斤银子，说实话，大爷没太大价值。我这可是70个也整提炼的呀，提炼的一家我给他3个银元你现在你正好这是1600克整，我1600克也就3斤多1两，银元对吧？它是9银1铜，89%的含银量，你提炼成雪花银确实26.8克，差不多24克左右的铢银，68块的话正好是1600克，这数量对。那你既然算成块价钱，算得准，那你这冷清买你也知道了这一对你给我10万块钱就不能，叫你捡个漏。你这无漏可捡，咱说句不好听的，还不如你给我2银元，对吧？我帮你提炼了。第一，银元是无机文物，它的这个不可再生，然后数量是越来越少。按状态来说话了，70块大头也就7万吧，70块龙洋10到20万有保证。就算是小头，外国的阴阳做样。这说实话，70块也值个2、3万。如果带板的话，价格就更高。
就像里边有丝竹了，或者再来一块菌发碧了，这就更贵了。这例子也不给你多举了，因为说多了你更伤心。银元反正就是带斑，品相好嘞，价钱就高。而你这1600克银子，虽然说是纯银，但确实，也只能1颗按7块，这才1万多点呗。大爷，你是不是上当了？你提炼的时候你在不在场啊？那当然我不在场那儿，我就叫你别往那一搁，我都走了。第二天是我去的时候，他叫那个银子儿的给我装成包给我订弄好了。那你应该是上当了。提炼银元变成雪花银，它这个工艺复杂，需要经过很多种步骤。我还以为你在旁边看着嘞，很有可能啊你被别人调包了。因为一般人就像那会提炼银子了，谁也不会傻到说把银元给你炼成银子。何况你这给他3块银元的工费，你这换回来1600克这个银条，你这吃大亏啊！那你啥意思？你的意思是提前他叫银条都给我准备好了吧？那很有可能。我的银元我还进来了，没有花。对。那现在我咋办的这个事？你说那你现在该怎么办啊？你为了你那70块银元，为了你的利益不受损，你得去找那个人对峙。你看你银元能值10几万，给你价值1万多的银条，你看看他得挣多少钱吧？你最好找他去协商，把你的这个利益给追回来，能追回来多少是多少，赶紧去吧。你说的对得很，对吧？可是你这个事儿我还不好办。要你说的对，我赶紧找找你。不好办，万一弄成了嘞？对呀，万一弄成了，对不对？你这几万块钱的损失不追回来了吗？好。回收店看我是个娃娃脸，这俺家里祖传的7块银元，既然一块只给我500块钱，难道我这银元是假的吗？如果是假的话，恐怕别人不会给你出价的。我看你这7块银元一眼开门，来我瞅瞅。假肯定不会假，这银元是我太爷爷以前留下来的。我听说网上说的呀，一块老银元能值几十万，给几百也太少了。说实话啊，你这7块银元一块报价几百确实少了，但是几十万也太夸张了。第一，你这里边没有几百的币种，通常几百啊，要么是国外发行量大的银元，要么就是那些孙小豆，而几十万的币种啊，少说也得是军阀币。而你这里边最贵的，就是这个庚子和北洋，7块都是非常常见的银元而已。我在网上都查询过了。咋说？我们普通家庭人家呀，有银元的比较少，大概率是15%的家庭有银元，根本就不常见。你这个统计数据我不知道是搁哪查来，但是我很负责任的告诉你，你拿过来的这7块银元，我们确实比较常见。尤其是像这里边的袁大头，这几块都是常见的年份，无非也就是里边是否带斑，因为带斑啊比普通的银元贵。所以啊，我就很好奇，为什么回收店只给我500块钱一块？难道就因为我长了一个娃娃脸？这个银元价格啊，其实和你长娃娃脸没关系。为什么给你500一块？其实很简单，你想想，实体店现在房租也不便宜，人家回收你的银元肯定是要赚差价来，毕竟不沾亲带故，对吧？谁也不会给你无偿的服务啊。无偿服务那倒不至于，一块银元几十万，是给我几百块钱，这很明显啊，就是3年不开张，开张吃3年。对，哪有你说的那邪乎啊？都知道现在做生意不容易，像这种普通的银元啊，哪有那么高的利润？一听你说这话，我就感觉吧，你啥都不懂，我感觉也没必要给你估价了。我承认我啥都不懂，你也别生气，没生气，你就给我一个细致的估价价，合适的我就让你发财。你这7块银元找谁都发不了大财，因为币种啊，这都是普通的。这个你像里边最贵的，也就是这2块龙阳白，你看庚子和北洋，这可惜你这个庚子啊，你看带了好几个戳记，一般像这种品相的也就2000多块钱吧。而另外一块北洋龙，这个状态就非常好了，最起码壁面无伤无戳，好在一个包浆还不错，尤其是它这个龙鳞，可以用暴龙鳞来形容，一点都不为过。只可惜啊，只是普通的34年而已，美版的话那只能是3-4千块钱的样子吧。剩下来这5块大头啊，就更便宜了，年份啊都是比较常见的3年，还有10年。这个3年，我先给你看一下啊，拿你这2块3年，首先来说一下，其中有一块3年，你看还带了一个戳记，这几百块钱吧。好在你这另外一块带个好版，你看甲壳这个地方有一个欧字暗记，不细看看不出来，价格的话2000左右吧。另外3块10年啊，也算是通货大头而已。
这3块顶多也就3000，7块下来也就1万多的样子。7块加一起才给1万多。对，你这价钱没有闹着玩的吗？没有闹着玩。说实话，比网上几十万一块的，少的不是一点半点。刚才我就跟你说了，如果你一味的相信网上一块能给你估几十万，你去实体店问的话，你再去转100家店，也问不到一个接近几十万的，因为你这7块银元太常见了，根本就不是值钱的币种。你别张口闭口不值钱。如果真不值钱的话，我给别人几十块钱，我重新说，别人给我，那别人给我几十万一个，人家图的啥呢？图的啥？人家啥也不图，图骗你口袋里边的钱。因为现在网上有很多估高价的骗局，就是给你一块报几十万，诱惑你过去找他们，然后他们正好利用这次机会骗你的口袋里边的钱。就这么好了，你这价格我也接受不了。接受不了，那你再转转吧。我都没见过这内部讲理的亲家。咋来？我跟俺闺女陪同这2个不是银锭吗？她竟然大言不惭的说这是假的。假还真不至于，你这都是10两的标准银锭，别的不说，就看你这蜂窝吧。你看这2个都非常自然，这都是一眼开门的老货。那我亲家非得抬杠说这是铝的，他也不动脑子想想，我闺女结婚我会送铝的吗？你说的对，闺女结婚不可能送假货啊。铝和银子本身这个颜色、重量都有区别，这俩10两的银锭顶面这一看都是银两，况且重量也在这放上来。过去1斤16两，这哪一个都得有300多克。再说了，过去的工艺和现在的工艺不一样，那家传下来的这真假难道你还不知道吗？哎呀，说实话这真假的我还真有点担心。这俩银锭呢是我买俺邻居的。买别人的。相当于是5000块钱买俩回来。5000块钱买回来2个，那你这相当于是捡个大漏啊！这10两这得有700多克的重量了，这相当于是按银价、按收破烂价收过来了。怪不得那亲家质疑是铝了。你平时买这种10两的银锭，这可没有那么便宜了。主要是我跟俺邻居平时关系也不赖。这又是他家传下来的，所以呢，就按银子价格也没有给我多要。那确实。这个邻居挺实诚的，应该是他们不懂这个银锭的行情，不然不会轻易按银价给你折算。再说嫁闺女本身也是喜事，能把这2个银锭当嫁妆，说实话也比较有一定的传承意义吧。俺亲家就是爱挑事，嫌弃我买的价格便宜，非得说我闺女不是亲生的，我包养了闺女。那亲家确实有点小题大做了。多少年陈古烂事这都给扒出来了，这送俩银锭和闺女是不是亲生，这能有啥关系嘞？关键是他不知道，这个你花5000块钱这是捡漏价，你放平时几千块钱根本就买不来这种100多年前的古董啊。通过这个事儿足以说明那亲家是一个嫌贫爱富的人。对，他都是嫌便宜，感觉我嫁闺女闺女的别价太便宜了，故意诋毁我。首先给你指个定假的，所以这个你过来鉴定一下，这俩10两绝对不假。我不知道你们那边一般这个配价这标准是多少啊？没啥标准，有了就多拿点，没有就少拿点。那是，主要还是看个人家庭条件。因为你这2个锭子虽说都是10两的，重量一样，但是品相字口却区别很大。就说你这个永福楼了吧，字口相对清晰一点。永福楼是晚清四川的4大名楼之一，大多数都是双排锭。单排锭比较少见，所以有4大名楼的这个钢戳，价格不会便宜了。而另外一块这个是川锭里边的双排锭，虽说字口不是太明显，但还是能看到字口的名号刘焕清，这是川锭里边比较常见的银龙商号。你这2个10两的银锭从外观上看上去这都是一眼开门，尤其是他们的蜂窝，这俩都非常自然。因为能买邻居的也非常便宜，加上你这俩定型还可以，我粗略的给你估一下价。大概2万多的东西吧。2万？对，你这个价格估出来，恐怕我亲家都不相信。他说以前用这些银锭去加工银珠镯吧，现在都没人回收。那没人回收是不可能的，卖不上这个价钱是真的。因为银锭一旦毁坏之后其实它就相当于是一堆废银子。你想想，银子现在也不贵，才几块钱一颗。一对手镯才20-30个的样子，你就是100-200块钱，对吧？现在大家也都看不上眼了。你说的太对了。这一次这俩银锭沾了俺邻居的光。这我回去之后得好好请他吃一顿。那是嘞，确实得好酒好歹的招待招待。
虽然说并不是拿出来卖的，但是比这10两的一定的市场价，你这是算省了2/3的价钱。从长远看啊，孩子当传家宝传下去，以后变现啊，肯定是比现在的价格还漂亮。给闺女还拿回去吧，这一下你心里边该有底气了吧？这我就底气足了。哎，对，我跟你说吧，再也不敢说给我。那是的，再说假了，你再给他。我给他讲了一句。对。谢谢啊。没事。昨天帮俺朋友搬家，他有一盒不要的古钱币送给我，结果我上网一查不当紧，一下子一个能值10几万。我看你这都是过去的小铜钱，10几万太夸张了。如果真值10几万一个，那朋友不会那坑来。来，我看看。我朋友啊，就是一个败家子儿，这都是他祖上传下来的，不知道价值是多少。我不上网查的话，也不知道值多少钱。这网上的价格有时候不靠谱啊！我看你这都是铜钱啊，宋代的铜钱，铜钱的状态都玩熟了，这个真假是没啥问题。只可惜啊，你这都是通货而已。好在你这数量挺多的呀，你在网上随便查也不可能10几万一个。像这种铜钱啊，这都是按斤称重的呀。按斤称重，对，你这话说的也太可笑了。这些东西啊是过去的钱，可不是你口中的金银首饰，这个可笑。这有啥可笑的？铜钱是过去的货币不假，可是他们在铸造的时候都有一定的标准重量，当时一个大概在4克左右吧。但是宋钱啊，距今已经是好多年了，流通的时间长，有很大的磨损，所以一个给你估的话，大概一斤也就130个左右。你看这些说，我这是不到40斤，正好是5178个。按你1斤130个算的话，数量确实对得上。那肯定能对得上，因为这些铜钱比较常见，我们也经常收。你碰到那一家有几十斤铜钱了，你再一个一个的去说，第一浪费时间不说，你赶上生意忙的时候耽误事儿；第二个，你显得自己不专业，一斤多少都不知道，那容易闹笑话。你这估的数量对，就是价位你不知道，就是有点闹笑话。好歹啊，我这5178个的量，怎么着也是几个亿的生意啊。那你要非得按10几万一个去算，那确实是几个亿的大项目。关键是那朋友家得有多少钱？你说他一下子把这几个亿的铜钱无偿免费送给你，那朋友再败家也不至于真糊涂啊。我刚才就告诉你了，他这不是糊涂他这叫不懂行情压根儿就不知道这一个能值10几万。他不会上网查价格。你这说的好像这个几十年前的时候没有手机没有网，有差价可以理解。你说现在都啥年代了，那朋友不会上网，他家人他孩子都不懂上网吗？很明显这解释余地不通。有可能那朋友嫌弃这些宋钱碍事，他不值当的去拿去变现，他才会送给你。因为以前像这些铜钱它是按斤称的，你说不懂行情是对的，毕竟这些东西现在涨价了。我大致的给你看了一下，你这些宋钱品相算通货，通货就是里面有流通痕迹，而且还很明显。你看有了这个穿孔它不是太完整了，大部分都磨平了，也没看到有什么好品相了。最主要是宋钱它的发行存世量大，你想想那朋友家这一下子有40来斤，如果过去那些大户人家，你想想他家得有多少吧。收藏讲究的是物以稀为贵，像这种存世量大嘞，它都不值啥钱。我个人给你估一下就你这宋钱一个大概也在2、3块钱一个。你别胡扯了，这要3块钱一个去哪买？你报的这个价太低了吧？刚才人家往上一个给我报10几万嘞，你别闹。我肯定不会跟你闹着玩，该说的该解释的都已经给你说清楚了。虽说一个2、3块钱，但好歹你这一堆40多斤5000多个，它即使再不值钱，这一堆也得值个1万多块钱。这送给你1万多块钱，这不相当于是白捡了吗？你这说的太假了。这一堆才给我1万多，人家一个给我10几万。这明显价位不在一个频道上。这个你记住一句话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这种宋钱一个给你到10几万，你让那些懂行的人看到，这能笑掉大牙。我可告诉你现在网上有很多那种估高价的骗局，你可别被他们忽悠了。这几十斤太重了，下次你找人估价的时候，你就随便抓一把就行了。我建议你多找几家，多了解了解行情，到时候再说。算了吧，我看了，我以后不会自找没趣了。我还是去网上找我的有缘人。好，报仇。